到开学，目前屏东县的灾民大部分都是暂时安置在学校里面，等到开学之后，他们势必要搬到别的地方。今天下午，军方就提供了一个废弃营区，让来义乡跟太武乡600多户进驻。至于中国方面送来的100间组合屋，因为先前传出可能有过量的甲醛，今天还是放在马路边。不过嘉东乡已经同意进行进一步的检验，确认安全无虞，就会接受。参观自己以后的家，虽然还没有窗户，厕所也要全部翻修，但有个遮风避雨的地方，屏东来义村的村民已经很高兴。我们那个村庄实在太危险了，不能住了。如果是现在，我们都还没有地方住嘛。军方捐出潮州的废弃营区，一共41栋宿舍，空地还可以再搭组合屋，已经开始整理，将提供来义乡、太武乡一共650户灾民进驻。不过有些人还是非常舍不得山上的老家。到了，冬天的时候再回去，山上是，我还是想要回去山上。对，他们舍不得啦。屏东县政府表示，这里只是暂时安置，未来长期安置甚至是迁村的地点还会再评估。有2块太阳地，大概都10几公顷，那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把它安置在那边。至于中国捐赠嘉东乡的100间组合屋，由于传出有过量甲醛，今天还是放在马路边。不过营建署已经跟乡公所协调好，20号会开始进行检验。明天就在这个位置上搭样品屋，然后下午环保署已经约好了，就是环保署空屋处他们会来派员来检测。如果确定安全无虞，这些组合屋将搭建在嘉东乡台塘的土地上，至少今年的台风季暂时能让灾民们有个遮风避雨的家。记者林正武、陈柏玉，屏东报道。